一想起过去，一想起往事，那伤感是一幕一幕啊。马上就到520了，520跟我有何干？一个男朋友都没有的鱼屌丝，女汉子，520与我有何干？最不想过的就是情人节、生日、5月初5、8月15、过年，这些跟我有何干？回首往事一幕幕，往事那一幕幕，这些节日都跟我没有关系。不曾何时，不曾何日有过感动。又到了520的时刻，苍天哪，给我掉个守护下来吧。怜悯怜悯我这个没有男朋友的鱼屌丝吧。每每看到街上别人成双成对，有的人不是成双成对，左手还牵右手，我这想着左手牵右手也太闷了，要不我就手揣兜吧。我的个苍天哪，一摸兜才发现我连个兜都没有啊。520要到了，来点惊喜吧。哎，我不行了，我要笑了。